好，请大家抱拳。三元神共护，万圣演同名，万圣演同名，无灾亦无诈，无灾亦无诈，永保道心明。永保道心明。好，请大家放权。各位善男子，各位善女人，今天呢是水官解厄大帝圣诞，也就是10月15。那么现在时令的话呢，已经到了冬季了，啊，到了冬季了。我们今天呢是这个《三观经》的第四讲，讲完这一讲的话呢，《三观经》的话呢就是圆满了那么还有就是在月底还有一讲是这个太上三元，太上元始天尊说三观宝号，其实呢它是另外一部经文。因为这个《三观经》里面的话呢，是，太上三元赐福赦罪解厄消灾延生保命妙经，和这个三观宝号。三观宝号呢，通过一堂课的讲解，今天我们要讲的经文的话呢。还是以水官大帝的这个垂戒来讲的。那么水官大帝说完经了以后呢，有一个寄语，寄语说完，有一个天尊对此经功德的一个总述啊，一个总述。所以呢，相对来说，今天的经文内容呢。比之前讲的内容呢稍微要少一点，但是内容虽少，但是这几段经文当中蕴含的这个道理，蕴含的需要掌握的，这个道理还是非常的深的，非常的深的。天尊言，天下众生。就是指一切的众生。那一天有一个信众问我说：“众生包括什么呀？”众生呢，就是包括四圣六道一切有形无情的一切的所有的众生。并不指我们人道的众生。所谓普度众生，普度众生。也普度的是四生六道一切有情无情的众生之类，江河湖海，这是指水域，大江、大河、大湖、大海，一切的水域。那么在这个水域当中，周行商贾。专门提到了周行商贾。我们现在对这个好像已经是疏远了。在过去的时候，这个周行商贾是非常的普遍的，很多的贸易都是通过这个周行商贾。来达到的，在这个周行商贾当中呢，会有什么情况呢？比如说，很简单的一个例子，就是沿海地区的人，他主要是以捕鱼为生的。那么，这个船要出去，在出没于这个海域当中的时候，最怕的是什么？最危险的是什么？就是遇到不可测度的疾风急浪，一旦是碰到这个
不可测度的疾风疾浪是非常非常危险的。有的时候就这一个船都是这个淹没了。所以我们道教里有一位神灵叫天上圣母，叫妈祖。妈祖为什么发了一个大愿，要救度海上一切的众生，一切的受苦的众生啊，就是因为他的哥哥出去打鱼，在海浪当中呢，被风浪给这个侵。那么这个时候，这个妈祖的这个元神就出去了，出去了去救度他的哥哥，以此以后呢，就显圣显灵。而我们现在生活在这个社会当中的人，好像就是觉得，哎呀，这个周行商贾，风波汹涌啊，好像跟自己是没有关系的。其实这个关系还是非常密切的。你比如说，你去坐船的时候，啊，有些时候这个风浪是不可测度的。你出门的时候，天还好好的了，是吧？也不刮什么风。这个船一驶到这个海中、河中的时候，这个时候不可测度的风浪就来了，惊惶忧惧。用了四个字啊，惊惶忧惧，非常的危险，非常的害怕，非常的恐怖。天尊在这儿说，风波汹涌，惊惶忧惧，同时也是讲了是非海阔，人我山高。既是讲现实的风浪的湍急，同时也是讲了人与人之间的这种是非，这种人我就像风浪一样的汹涌澎湃，对人的性天的伤害，对人身心的摧残。所以我们在读经的时候，一定要从更深入的义理去了解经文的含义，既是从世上讲海中的波涛，海中的风浪，同时也是讲人心的波涛，人心的风浪。既要从世上去理解，也要从理上去会这个道，去悟这个道，去修这个行。若诵此经，若诵此经，若是如果的意思。如果这个人他预知了这个经法，他能够预知经法之后，能够虔诚的去诵持这一部真经，能够虔诚的去持诵这一部真经，此经就是指这一部《太上三元赐福赦罪解厄消灾延伸保命妙经》。这里用了一个若字，若是如果，说明不是所有的众生都能够值这个善因，能值这个善缘。所以值了这个善因，值了这个善缘，更应当要珍惜，要宝贵，要重视。归依天地水观，归依之法在前面的经文当中已经说得非常的清楚。所谓归依天地水三观，水观就是要持诵三元斋戒，奉行忏悔法门，断十恶，修十善，
这才叫做真正的身心的皈依，并不是啊我们平常所说的举行一个形式，举行一个皈依的活动，而是身心作为供养，供养天地水。我们在诵经的时候啊，经常念这么几句经，说其手归天地浅，炉起祥烟。真正的把清净的身心归到天地水三观圣浅，这称为真正的归，也就是说身心真正的依靠、依赖、信赖天地水三观大地的神功妙德，水府众圣，水府中的一切的圣众，就能够使风恬浪静，当下就能够风平浪静。即使两字说明神力之不可思议，神功的不可限量。水途安妥，水途能够平安，能够顺利。为什么能够达到风恬浪静、水途安妥？都是承天尊威神之力所致。第二个就是受持经法者虔诚地奉持三元斋戒，修行忏悔法门，断十恶，修十善，所积累的福报，所积累的功德。周行文宅，这里的周行文宅既是指所行使的船只能够平稳安妥，同时也是指内心保持平静、平和、平常。神懒兼劳，非常的坚固，所谋顺遂，一切能够如意，入海求宝得真，能够各遂所愿，诸圣拥护，所有的神灵能够护持，能够拥护，万神悉无量的福报。这一段经语讲的是天地水三观威神之力，使水府众圣莫又护持行使传法商贾等众，能够所求顺利，所愿遂行。就在这时，天尊而说偈曰，天尊以偈赞叹三观大帝神功妙德不可思议。所谓的偈，其实就是提示经义，揭示经义。另外这个偈呢，在某种程度上的话呢，是朗朗上口，可以唱诵，以唱诵的形式来赞叹三观大帝神功妙德的不可思议。第一句偈就讲九气清天上，九气在前面的经文我已经讲了，是指九阳真气，始阳九气，是至阳至刚至纯之气，为九气。清天指清而无染，乃纯净之天，也就是说天无浮翳，没有一点浮云，代表仙境的美好，神仙世界的清净光明。
第一句寄语一定要从理解这个酒器上去下功夫，是代表神仙世界的清净光明，神仙世界的美好，神仙世界的这种至阳至刚至纯，没有一点点的浮逸，没有一点点的构成。同时也在提示众生，要像九气清天一样，保持灵台的清净，保持自身的洁净。所谓真心清净道为中，辟比中天宝月同，净少迷云无点意，一轮光满太虚空。日月星斗真，日指太阳，月指太阴月亮，星指河汉群真，八万四千群秀。所有的这些普天的星斗圣众，日月星为天之三经啊，也称为天之三宝，天之三宝日月星。日是九芒真气，月是十芒真气，星一般在这儿指天罡星，这个天罡星那是七芒真气，九芒真气、十芒真气、七芒真气，总而言之是天地之正气，是天地之至纯至阳至刚之气，也就是清净道气。日月星斗真，日月当中、星斗当中都有神灵，都有主宰，都有啊，就是道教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思想，一个崇拜，就是星斗崇拜。这所有的星斗崇拜的神灵都是先天之神，而非后天之圣。太阳有太阳帝君，月亮有太阴皇君，星有各位星君。啊，有东斗星君、南斗星君、西斗星君、北斗星君，有楼侯星君、嫉妒星君，啊，还有金德星君、木德星君、土德星君，有各位星君。各位星君就是所有的星斗都有神灵主宰。天地水观地，天观地观水观，在天为天观，在地为地观，在水为水观。云雷电鼓水，云祥云，雷乃天之政令，天之正气，天之号令。电，雷电，这里的雷电是说天地水三观大地的威严，神威的不可思议，神威的庄严啊！在这个出巡的时候，有云雷电鼓相随。能够辟一切邪，辟一切恶，是神威莫测啊！神威堂堂，金童持华幡，玉女捧香花。所谓金童玉女，就是至尊、至纯、至阳之善男子和善女人啊，不是所有的男子能成为金童，
也不是所有的女子能成为玉女。玉女就是如玉一样的洁白无染，鸳鸯未破称为玉女，金童也是一样，如金一样的至纯至坚，鸳鸯未破称为金童。至华幡，幡引导之意，华幡高举，众神侍卫，香花灯国，罗列左右。玉女捧香花，五色祥云内，这五色祥云乃天地正气所化，金木水火土五行正气所化之祥云，放出白毫光，此白毫光能够遍满大千世界一切十方国度。在经文说经之前，天尊就说了，说放大毫光照见天下万国九州之地。所谓白毫光，也是虚室身白，吉祥之职，乃吉祥之大光，能够救众生于苦难，照一切天下。这里的一切就是十方国土，一切法界显身救众生。三观大帝、天官、地官、水官在云盘山上放大毫光，广大法显，济民救苦，救众生于苦难，救众生于浩劫，显身显现今生是真实可见，真实不虚。庆云降烟护，拔离诸苦难。庆云是指吉祥之云，乃天尊法身所随。天尊法身所随，庆云降烟护持众生，能够不利诸苦，能够脱离苦恼，能够脱离灾障。庆云护门，祥烟护门，则家宅光明，人口平安。凡修学三缘斋戒，力行忏悔法门，断食恶，修十善之众生，家中自然能够升起庆云祥烟。此庆云祥烟能够护在光明，脱离众生之苦，拔离诸苦难。经中用了一个拔字，能够从无边的烦恼当中解脱出来，能够从无边的苦难当中救度出来，能够从无边的罪根当中处理出来，所以用了一个拔字，真正的救拔，彻底的解脱，没有任何的障碍，没有任何的留滞，没有任何的牵缠，称为拔离。所有的苦难，大苦小苦，一切苦难都存天尊慧力而得到救拔。幸云不红雨，天下大旱，颗粒无收。三观大帝执掌风雨雷电，所以能够幸云不红雨，能够救旱魃于当下，虚雷赤电行，能够一时雷霆使旱魃消除，民生得救。所以从这两句寄语可以看出，当旱灾之时，求岛屿三观大地能够因时甘肃；当这个洪水齐天之时，祈祷于三观大地因时浪起。所以不管是求雨求晴，皆得如意，皆得满愿。
法显无边际，无极无量法。三观大帝的神威法力不可限度，济无边的众生，脱无边的苦难，无极无量法。正是因为大相无形，正是因为后其生而生先，外其生而生存，正是因为以其中不为大，故能成其大，所以其法妙之高深，其道力之宏深，不可限度，不可测量，无古无今，无来无往，故曰无量法。此无量法能够度无量众生，先道贵身，无量度人，使众生身心得度，身心安乐，身心快然，身心解脱。无量的众生蒙受三观大帝的救度，无极无量的光明照彻十方三界，法界人天，普沾三观大帝的圣者，所以称为无极无量光。凡无极者，无有穷尽；凡无极者，不可限量；凡无极者，无来无往，无边广大，照出诸魂众。此大光明上照三三天，下彻一十八门九地，地狱中一切受苦众生蒙此光照，皆得解脱，出离地狱，超生仙界，照出诸魂众，所有的一切的亡魂乘此光明得度光明，超生仙界，一切的冤家鬼、三世冤家、六类债主、一切的仇对，皆在光中而得到解脱，出离地狱。这里用了一个尽离，尽是完全，没有一个停留在地狱当中，都从此大光明出离地府，出离地狱。最后两句，存亡助众生，一切离苦难，不管是活着的、过去的，所有的众生，乘此大光明的摄照，都离苦得乐，安乐安养。这一个寄语啊，我的要求是必须得要把它背下来啊。你持诵不了三观经，这个寄语必须得要能持诵。这几句寄语的威德啊，这个精功耗力是不可思议的啊。所以要把这一句寄语默记于心，时时地关照自己，自己的自信光明是否朗耀，自己的自信光明是否遮蔽，自己的自信光明是否生发。若自己自信光明已遮蔽，自己的自信光明已不显现，自己自信光明已暗淡，要急速忏悔，修持三缘斋戒，行持忏悔法门，断食恶，修十善，才能够得到真正的解脱。在这一段寄语当中，我还要给大家讲一个事情。这一段寄语当中呢，过去有经本呢是多了三句，叫广大智慧力、神气
卷起养成土，神气威猛烈，广大智慧力。这三句呢，在真正的经本上是没有的。你看我今天讲的这个经本上面没有这三句，有这三句千万不能念，千万不能念。念一次造一次的罪，念一次造一次的恶业，为什么不能念？这三句寄语乃是一个性观，自作聪明，添入经中。太上震怒，只要阳间的人念这三句寄语，他在地府就要受一次责罚。所以这一段公案啊，大家一定要重视，一定要明了。经本有定字，一字不多，一字不少，不能增一字，不能减一字。增一字是罪过，减一字更是罪过。这一点啊，一定要重视。另外，诵经之时一定要虔诚恭敬，不可脱论混淆，临文寻字。把经念错，这都是不好的。若对圣真如法诵念，不可轻忽，不可懈怠。所以阳间只要是有人诵这么三句经句寄语，这个亡魂在地府就要受责罚。所以这一段公案啊，为什么讲这个经不能够随便添加，就是这一段公案。天尊说经已毕，经文已经说圆满。那么后面的这一段经文呢，讲的是什么呢？天尊说奉诵、供奉、佩戴、宝经各种不可思议的功德。我们的这个经可以诵持，可以佩戴，可以供奉，那么同时可以书写的各种不可思议的功德。天尊说经已毕，经即将说圆满，若诵此经，如果诵持此经，谁立建功？什么叫谁立建功呢？就是根据自己的能力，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，行不同的供仪、供养、供经。谁立建功，体现了天尊的慈悲，体现了大道的平等。你贫穷之人啊，你无力迎办大的斋教、大的斋法，你只要是真正的心诚意正，功德一样福不躺捐。谁立建功，就是要根据自己啊的能力，做不同的功德，建不同的法事，浊水献花，浊水献花，供一杯清水，
献一朵鲜花，祈福自应。福也是不可唐捐的，不可唐捐的。那么浊水献花是对于经济条件不好的这一些众生开设的方便的法门。那一个很有条件的，他吝啬这个财物，这个与这一句经文来说的话，那就是错误理解经文。经文是有前提的，前提是什么呢？是随力建功，根据你的能力，根据你的实际情况，你来建这个功德。过去有一个信女，她到一个庙中了，一个道观当中了，她给捐了1块钱。观中的这个观主啊，亲自给他诵经，给他祈福。第二次，他过了几年以后啊，这个皇帝选美女，把他选进宫了，最后做了贵妃。等他有了钱了以后呢，他又去这个道观里面找这个道长送进去了，他呢又供了一些，这个时候不是1块钱了啊，金子银子金银珠宝很多，去供这个祖师，供这个道观。这个道长呢自己没有给他念经，找了个徒弟给他念经。那个贵妃来了是吧，怎么个小徒弟给他念经了？后来这个贵妃呢，他就忍不住就问了，说师父啊，我过去啊也来过，我那时候捐了1块钱，您亲自给我念经，现在我捐那么多钱，你怎么让你的徒弟给我念经呢？这老道长笑笑就跟他说你那时候的心啊比现在沉，因为钱来的容易了，那时候的1块钱是他的全部家当。所以祖师也考教的是你的诚心，而不是说你拿了多少东西来。那如果是这么说，好多人又这个当老板的不愿意了，是不是？那我捐那么多钱啊，我还跟捐那个1块钱的人功德一样啊，其实是一样的，因为他尽了他的力了，你也只是尽了你的力。你如果是学他说我也捐1块钱，那你跟他那个功德就差得远了。所以这一点大家呢要明白，要明了，前提是随力建功，浊水献花。大家来道观里面来供养祖师，是不是？而条件好的，他可能就是买着一盆花来供祖师来了。那家里条件不好的，是吧？一个月也就1000多块钱的收入，那他就买2只百合花来供祖师，是不是啊？那你如果是一个月工资很高的，1万多块钱一个月的，那你就买一盆。这你一看，哎呀，你看他都买了1只百合花，那我也买1只算了。要学好样子，啊，并不是他已经是尽了力了，你要学那个尽了力的样，而不是学他东西的多少。这一点大家能明白吧？浊水献花，祈福自应，家有此经，宅舍光明。你家里有这一部《
太上三元赐福舍罪劫厄消灾延生保命妙经啊，家宅都光明啊，任何邪气不敢侵犯啊，家里都有丁甲守护啊，都有神兵天将守护啊，那是不是我今天从白云观啊请了一部三观经去了，回家了，往家里一放了，家宅就光明了，就清净了，就平安了？不是的。这里更重要的一点是这个恭敬之心，是不是？你请了一本三观经去了，往沙发上随便那么一扔，你说这家宅能光明吗？是不是？要供奉到高净洁净的地方，要至诚的礼拜，要香化的供养。经文所在之处，即使有神呢、啊，所以这样的，你的这一本经请回家里了以后，才能够有如此的威德，有如此的威神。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。另外我再给大家讲一个事情，同样这一本经，一个十恶不赦的人，他给他从头到尾抄了一遍，跟一个百千万劫修行的人给他从头到尾抄一遍，这两个经的力量是不一样的。这两个经的力量是不一样的。是不是心都不正，十恶不赦，抄这一部经，跟一个清净修行有道之人抄这一部经，经文是一样的，力量是不一样的，功德是不一样的，是不是？一个不修三元斋戒，不修忏悔法门，一个不修断十恶修十善的，把这一部经去念一遍，跟一个修学忏悔法门、修学三元斋戒、断十恶修十善的人，把这一部经去念一遍，功德是不一样。一个一心专制，念念纯真，从恭敬处将这一部经去诵一遍的，跟一个三心二意、心猿意马的人把这一部经去诵一遍，这个功德是不一样的。所以大家不要错误的理解啊！我家有此经，宅舍光明。我家里面，我把三观经放家里，我家里面风水就好了，对不对？这个三观经上面不是讲吗？是不是啊？啊，开机开着相亲，天星换旧相亲，修前整后相亲，月值整吉相亲，问灾问气相亲，等等等等相亲。三观经我请一部，我到家里放着，我的家里各种风水不好，我都消了。